梦诶梦诶，要去倒位啊？要去倒位咯？我嘛不知影咯。天的黑，当作的糊涂，一拉赞要讲落。40步的鸟盘你，人生算来呀，搁咧真趣味呀的。世间有人理，是真啊奥妙哦，眠床不困啊，搁咧困伊条啊的。讲甲伊条理，一个困，一个困，困一个伊条空脚翘，醒一个会怀着爱笑啊的。阿娘我保护我宽宽的路。水落啊会讲。老芳的爱钱啊，搁咧无爱人啊的。老芳的起歹字，搁咧目睭干，打着海路打着惨，老芳的起歹又搁要拍人。踮大腿，搁咧摇头鬃，别人听体老芳的亲像一只虎头蜂啊的。讲甲咱人理，搁咧莫超过。讲甲搁咧骗人理。嘛是无好买，不过咱人伤戆啊，搁咧互人看衰。讲甲第一讲哦，正分来分风；第二讲弄球来相当；第三讲带动咧先东风。讲甲第四讲你打着海路打着惨，正面人搁咧来。啊，风啊的，啥物叫做鸟盘里？就是久久闭闭的人大鸟盘咯。最后要来讲我哩，嘛是人歹看。红叶看我会倒单，本来见笑一路走，搁一路看。台北走甲西无山，规定阿娘我走出来看，我嘛不知影路，搁咧要安怎？